湖蓝颜色，里边稍微加一点白，比较亮的这个青色里边去走的话，里边加的是柠檬黄，再往里边去加白色，这种绿的话它要更偏向暖，也就在这蓝里边加这种绿的话，它里边的话黄色会更多点。画到这一块的话，它有一些黄，稍微有一点深红色。你看我画的时候的话，其实玩的都是大的关系啊。你越往深入里边画，你会越觉得好玩。像画到这些的时候，你没必要非得跟它一模一样。比如我看见这一块的话，它有一些层次，而且在这里边灰的，我画完之后好像有几笔亮色，我把这个亮颜色的话给它稍微提一点。那越亮的颜色的话，你得厚，不厚它亮不起来。就里边其实细的一些地方想要表现的话，那画的东西太多了，就可以不断的一直在这儿去画。